6月20号上午11时许，经过一天一夜的不停火熬煮，一只包进了一只香猪、一个牛头、多只土鸡土鸭的大粽王，在广西柳州市融水苗族自治县出锅。在八名大汉的通力协作下，这只588斤的粽王浮出水面，免费分发给慕名而来的食客。除了馅料的肉类，制作粽王的糯米、香菇、红枣等原料也是大山里的原生态食材。为保证煮制过程中不坏不烂，包粽师傅使用的粽叶就有68斤，高达4000多张。为粽王包上外4层、里2层，共6层粽叶，并用竹条麻绳捆紧。大家看到那个粽叶是没有任何的这种冰接，都是靠我们的这个师傅，就像类似于我们中国的建筑的榫卯结构一样，然后把它牢牢的扣在一起，每一步都是要很小心。融水苗族自治县以百节之乡闻名，该县各族同胞对于端午节颇为重视，制作粽王时也颇为豪气。铺上多层经过长时间水泡的粽叶后，成桶倒入紫黑香糯，加入40斤重的黄牛牛头、一整只香猪，用绿豆填满之间的空隙，再铺上香菇、红枣等食材，顶部再加上橙黄透亮的咸鸭蛋，各道硬菜的加入让慕名而来的食客们大呼过瘾。特别香，特别糯啊！对，因为又包有我们的特产嘛，我就是觉得嘛，一个是端午节我们必须吃粽子的是吧，还有一个是马上高考中考了啊，有一个高中状元的一个寓意，一会我想带一个回去让家人还有参加高考的学生嘛吃一下把它今年就是高中状元嘛对于我们少数民族来说的话是最有乐趣的，一年四季就为了那个端午节都是每家每户都要包粽子的，起来了就问爸爸妈妈说，爸爸妈妈我们今天是端午节要吃粽子啦，要长大一岁啦，都不喜欢这样。这已经不是蒙可畅第一次制作粽王，过去几年蒙可畅每年都会对粽王发起新的冲击，从几十斤、百余斤一步步进阶到今年的588斤，馅料也从原来的整鸡整鸭逐步升级到目前包进一整头猪，这源于他一直以来的粽子情节。融水苗族自治县是国家级贫困县，在端午节吃一顿糯米和草木灰制成的灰水粽，是蒙可畅在童年时的美好回忆。其实我们在小时候，其实我们经常都吃不饱饭的时候，我们到端午的时候，我们能吃上粽子，就已经很幸福了。那时最大的愿望就是能够饱餐一顿，这个肉粽，然后可以大口大口的吃肉。这个是我们的一直的愿望，当然现在随着生活的提高，现在已经是不止于吃肉的这个一个阶段了，我们更多想要做更多的新奇特的这种方式，去带领我们整个融水这边一个农产品的一个创新的一个推广的方式，更好的去呈现融水的这种食材和特点。